今天这里什么不通？没开，匝道口都关了，临时关闭，估计涨水太严重了，所以不给进去了。对，那我们从上面那里进去吧。早上我们有看到直播，它那个邕江的水已经涨上来了。大家好，表弟已经回南宁了。但是这个摩羯台风嘛，影响还挺大的。他在崇左那边的时候，风大雨大，回到南宁的时候，昨天晚上雨是最大的一个晚上。今天第3天稍微停了一下，所以我们出来。主要是昨天越南那边也是那个非常严重，非常严重。因为我们这里是下游，所以他们那边的水都流到我们这边来了。后来导致反正就是，崇左那边嘛，很多个县都挨淹了。对呀。大家看这个邕江的水啊，那里有标的那个水位到哪里？72是吗？71米。那么高？那么高，哇塞！涨到上面来了。你看那个路在那里。对呀。涨上来起码有10米，绿化带那里全淹。对，现在已经淹了，之前什么样子的我都不记得了。之前反正那条路沿江步道就在下面那里了。现在那个船都已经上路上来了是吗？对啊，那些设施都快看不到了。对，你看这里是一个广场，以前是停车场的。对，停车场这里，对。哇，真的这个水好大哦。可能都要维持个把星期才会退下去哦。它没有消一点感觉，就早上到现在呀。越南那边那个台风都还没过呢，应该会越来越涨一点，然后过2天就会下去了。你看，大家看，那里是停车场，现在淹水进不去了。这个台风真的影响好大哦。对，广东、广西、海南，还有越南。这几个地方都遭淹水了，特别是海南好严重哦。对，海南很严重，我见他们那些楼房玻璃都被吹飞了。对，还有树木啊都吹飞，然后在崇左那边也是那些甘蔗都吹倒了好多。就是好在我们南宁这边它是属于比较内陆的，影响比较少。对，影响小一点点这样子。虽然说涨水，但是它风小，没那么大。但是现在就是感觉那边更严重。大家看这个停车场，现在已经完全像一条河了。我怎么感觉这个水一直往上涨一样的？感觉有点像哦。不过水流好大哦。对，反正都淹上来了。哇，平时看过去的水流很缓的，但是今天好急。像很多年以前，邕江两岸呢，它没有这个防洪堤坝的，然后现在防洪堤坝可能全是建好了，就不怕有洪水了。江面比之前宽了好多，感觉风突然变大了，是不是又要下雨了？然后那里看到高高的地方就是防洪堤坝，对，建了蛮多年。所以刚才我们进来的时候说那个匝道口它关了嘛？对，一般我们都是从那匝道口里面进来的。匝道口的话就跟这些地方相平的。是啊，按理说应该很多鱼上钩才对呀，但是总是感觉他们好久没有上一条。水已经到这里了，难怪，真的很高了吧？我感觉到时候可能会涨到上面来耶。也有可能哦。这里就是一个码头的广场。淹到上面来了。平时很多阿姨晚上就在这里跳舞啊。就是前面那里。现在被水淹了。对，就是前面这个匝道口了。刚才我们把车放在外面，本来应该从这里走进来的。他今天这里关了。晚一点我都怀疑水会涨到上面来哦。也有可能。你们看一下现在这个防洪那个堤坝好高哦。对。他们是在干嘛？不知道啊。是把它运走先吗？可能是吧，可能生意不做了呗。可能水会涨。水可能会涨吧。我是认为他是可能怕水涨，所以才把先拉走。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对。因为你看水都淹这里了，等一下如果再涨一点的话就上来了。对呀，哇，感觉越来越上来了，把里面的东西设施设备全部搬走。对，不然到时候真的淹的话损失很大。这个空调，这个也拆掉先了。对呀，因为这种好像是不能泡水啊，泡水就坏了嘛。对呀，大家看就是这个邕字，草地这里都准备要淹进来了。这个小卖部肯定也淹到了吧？准备淹到了，收拾东西。对对对，
本来我们这条路上面还是很高的，那里那个小黄鸭，小黄鸭都扁了，他们都把这些东西先运回去了。对啊，大黄鸭都倒下来了。这个它也是用电的，再晚半个小时，估计都收不完了。对啊，本来我们正常情况下我们是走那下面那里的，下面那里起码还有2个人的那么高。反正就是靠近那个大黄鸭上来一点点那个地方。对，这些是泡泡机，他们也收上来了。之前涨那个很大的水的时候都没有这样子哦，都没至于到这上面来。这水全都是从越南那边流下来的了。因为是一条嘛，越南的那个流到从左哦，对，左江，然后从左再到南宁这边，对，南宁这边再流到珠江，然后流到广东，就进海了。是白色的右江和从左的左江汇合成南宁的邕江，左右江。对，是在哪个地方汇合到这里来的呢？就是3江汇合处那边，2江汇合处。还有，刚才我也是为什么一直说这个防洪堤坝？因为在98年的时候，南宁这边发生了一次非常大的洪灾，就是那时候还没有这个防洪堤坝嘛，2边全部挨淹水了，特别是江南那边，整个江南区汪洋大海。这样子啊？后来南宁不是投了200亿，就是沿邕江两岸建了220公里的那个防洪堤坝，就是后来就建成这个对滨江公园了嘛。现在都是榕树的根部，大家看，下面那一条路真的对啊，都不知道是路了。现在就感觉像是在水里面长出来的一样了。对呀，哇，这棵树很大了。原本我们就是会在草坪上面坐着休息的，然后这里有个步道进去，对，看一下那个电线杆都准备淹到了。其实很高，大家看得出来的，这个肯定是很高的，之前已经淹了一半了。对呀，大家个个都开始要收东西了。这里还蛮多家便利店，有，你看这些收的快收的差不多了，好多东西要收哦。对，我估计待会儿真的会涨起来。肯定啊，有通知里他们监测到那个洪水，叫他们提前收。所以我们老是收到那个信息。毕竟这几天每一天都好多条。哎，他在上面锁门呢，怎么上去啊？他这里什么锁门啦？那保安在上面锁门，可能是不给人下来了。那能上去吗？啊，先上去是吗？他叫我们现在上去了。对。水可能待会要涨上来，所以他们不给人进来了，危险。可能等一下都要清空这里了。对呀，给人下来了是吗？上来可以，就是说下去就不行了。下去是水大了。水大了，等一下还会涨起来吧？哦。等一下会涨到上面吗？不懂哦，这个。现在也不懂哦。也有可能会涨。我们现在先回去吧，现在是下午2点20分，我们晚一点过来看看它涨到哪里了。快走了，又下雨了，现在已经开始下雨了。大伙怕不怕呀？准备下雨了哦。我们刚刚回来就下大雨了，还好回来了，要不然的话还淋湿了。对啊，现在刚好雨准备飘进来了。哇，这里水都流出来了。对啊，昨天这个大口大家还记得吧？这里是从邕江那流出来的。很高了，这水哦，越来越高了。朋友们，现在是第2天了。我们昨天晚上想过来，但是下雨，我们没有过来，所以等到今天。没想到今天的水位涨得更加高了。像刚才我们过来的时候，那个匝道口那里对，那个水都差点流到那个道路上面来了。然后现在邕江的水位，你们看一下，大家看那个桥墩呐，你看都快上来了。我感觉那个水都准备涨到那个桥面了。对呀，真的越来越深了。而且水流得好急哦，你看比昨天还要急，很急的。整个江面显得更加宽了，本来是在下面一点的，现在这样子看着感觉都不像邕江了。你看那里的水，哇！我们昨天走过去的那些地方都已经进不去了，全是水。你看那个八角楼，下面水都淹到了。酱油阁啊！八角楼。而且听说现在还不是最高水位的时候哦，还要高是吗？对啊，说明天11号应该是最高峰的时候。
听说是越南那边泄洪了，所以我们这边的水就涨得好高。其实我认为啊，也没办法，因为毕竟这是一条流下来嘛。因为我们这个是下游，也没办法。啊、你不管怎么样，它都会流下来的。越南的话，听说比海南还要严重，受灾。是啊，很严重啊，那边。他们那边好像死了30几个人呢，50几个，50几个啦，早就50几个了。然后他们那边泄洪的话，也有通知我们广西这边，但是没办法呀，你只能做好那个准备而已咯，防洪的准备。对啊，也就是说这个还要持续很多天哦。对呀、有没有发现现在我们离这个水面好近哦？平常的话看下去好深好远的哦。对，你看，本来现在就在我们的脚下，就是很近的距离了。对呀、因为它就快到那个桥墩上面一点了。昨天我们看那个好像是到71米，现在已经到了73还是74了。73好像。还在跳舞呢。该玩的玩，反正这个对他们又没有什么影响。对，反正也淹不上来这里。对呀、这也是比较高的。昨天这条路完全还可以走，今天已经完全走不了了。我们昨天就从那边走过这里来，对，现在已经走不了了。本来是步道，到下面还有一条路，对，现在全部淹上来了。天哪，我们到下面来看那个水，你看一下，都准备到桥面了，我感觉啊。对啊，刚才在上面看也是看到嘛。再涨上来几米的话，真的就到那个桥面去了。到最下面的那桥墩那个地方。大家看这个树根，哇塞，漂不漂亮？哇，像水泥一样哦。很震撼哦。但是真的就是树根，好好看哦。对，这样子看过去，那个水流特别急啊。对啊，我刚好收到发过来的那个预警，未来5到24小时，水位上涨0.3米到1米，然后预将水位上涨1到1.5米。你看还要涨这么高，1米到1.5米，是吗？这个树都被淹了一半高了。我们现在又回到上面来了，这里就是那个防洪堤坝了。不过这个位置是不是那个古城墙来的？以前的。昨天我们过来的时候，见到下面很多人都在搬东西，确实是搬对了，要不然不上来的话，现在都被水淹了。肯定啊，都淹到上面来了。对呀、那些完全都被淹没了。而且刚才我们收到信息说水位还会继续往上涨。但是像在崇左的龙州县那边的话就比较严重一点，因为这个太快了，来不及。那边比较近越南，从那边到我们这边还要几百公里，到我们这边的话时间还比较久一点，所以我们这边做好比较充分的准备吧。对，今年灾害很多的。对呀、不是台风就是各种。对，然后希望大家都是平安。是啊，反正你看我同学他也是在崇左那边的哦，他说今年多少次天灾啊？他说那个玉米夏天的时候种那个啊又挨了，现在这个时候又挨，他说根本就颗粒无收。他说广西5月份到6月份2个月，整整下了2个月的雨，那时候、我们经历过，但是后面没想到又来了这一次台风，还挺大的。对，天灾没有办法，只能这样子啦。那我们现在回去啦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拜拜。